大家下午好，那我们下午来自上化的 Toyota Previa 的车主，他反映他的车子底盘有异音，回原厂抓了好几次都没有办法解决问题。那进场请我们帮他抓一下问题。那我们现场准备了听诊器，准备帮他检查一下底盘异音。大家跟着镜头介绍一下。好了，这是今天的主角。那师傅已经准备安装听诊器检测。那我们使用的工具是电子听诊器，透过电子听诊器来检测它的底盘异音。那我们准备了6个线头，准备检查。那师傅已经在安装了。那安装后，我们再来进行测试。好的，我们底盘的部分安装电子听诊器接收器。那这边安装完成后，我们准备进行测试。电子听诊器安装完成后，我们准备进行测试。那远方现在准备起飞，把异音抓出来，大家跟着镜头一起来看一下它的异音在哪里。走。我们现在使用电子听诊器检测一下，那大概声音出自于哪里？那我们现在测试一下，透过听诊器检测。那换另外一个，再看看。再换另外一个。再来换最后一个。那我们一样测试看看。好的，我们透过电子诊断之后，我们发现是方向机总成的问题。那之后进行报价。大家好，那以上是我们针对这一台 Toyota Previa 异音透过电子检测器所检测出的问题。针对这次的检测，大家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告诉远爸。